Hello， 我是斜杠大叔 Kenny， 在 LA 跟大家谈天说地。我在美国待了快要40年，我要真的要先感谢很多的侨团，就比方来讲我们会计师协会，以及呢就像说我们的侨委会，当年这个不知道是哪一任的那个总统 OK 有这个想法设立的侨委会，来照顾我们所有在海外的侨胞。那刚才我们也看到这个我们洛侨中心的主任会来给我们致辞，我们洛杉矶的 这些这个长官们都非常关心我们的侨民在这边的生活。那当然今天我们来对台湾以及我们洛杉矶的这些还有全美国的我们的侨胞们，我们来讲一讲说我在美国待了快40年的体验。那当然呢，我的这个旁边的这位同事的话 Nanel， 他也是这个在台湾做过记者，然后在了美国这个学业有成以后加入了我们华信保险。那今天我请有都是我们台湾的乡亲来这边跟大家来分析一下我们在美国生活的体验，是不是自我介绍一下您俩。是大家好，我是 Nanel， 那也是 Kenny 的辅佐 Kenny 的同仁。那其实呢，当时 Kenny 跟我说要接受这个北美会计师协会邀请，提到来分享这个美国是个好地方这个主题的时候，我觉得主题呢不但很适合 Kenny， 因为 Kenny 算是呢在40多年前来到美国，是第一代非常成功的移民，现在在南加是响当当人物了。但是其实南加有很多是像我这样，我们比较年轻的，像我是10年前因为留学生的身份来到美国，后来留在南加还成家立业了，这样比较新一代的一个移民。那我们都是移民两代的一个移民。那在这边呢，今天我们要跟大家分享在美国社会为什么美国社会愿意让我们决定留下来继续打拼，然后又借由 Kenny 非常成功的经验，还有我们比较新生代这几年的一个经验，来跟大家分享我们的一个想法。好，来我们进入我们的正题。好，那我们现在进入正题，美国真是个好地方。不，你看看这个旁边的卡通人物，胖胖肥肥高高兴兴的，实际上告诉各位，当年我移民到美国来的时候也是一个帅小子，现在变成圆滚滚的，是在美国的这个好山好水好地方，然后把我给养成今天这个样子。好，那这个是稍微我自己的一个简单的一个介绍 OK， 我们华信保险的这个由来，但是呢这个对我们就把它给很快的 go over 过。好，那我们今天来进入今天的话题。这两岸关系持续的紧张，然后呢我们的有很多朋友想要移民，要追求更好的生活品质，那到底到哪里去呢？我们当然推荐的就是我们现在所在地美国。好，那我们讲美国真是好地方，那移民的首选，那要从哪些地方我们来谈呢？从第一个医疗环境、教育环境、居住、工作、日常的文化，以及我们过来人的经验，来跟各位做一些建议。好，那我们来讲医疗好了。那医疗的部分，那我让能量先来介绍一下。是，其实呢在2014年以后呢，就奥巴马的任内，他开始有推广全民健保，希望大家都能够享有医疗保险的一个服务。那同时呢，大家也知道美国医疗资源是非常丰富，它也是全世界医疗最先进的国家，没有之一，它真的是最先进的。那同时呢这边因为 Kenny 在保险业的一个老大哥的地位，所以他也非常非常熟悉整个在医疗和保险上面的一个流程。这边 Kenny 从全民健保这边第一点我们要来跟大家分享。好，美国没有钱就不能够看病吗？就买不到保险吗？答案是错的。美国的现在全民健保的话，把这个医疗的照顾分得非常的细，如果你真的是没钱的中低收入的话，现在有一个例子，一家四口年收入在36,570块钱以下的，你可以拿到所谓的白卡。那这个白卡是全部免费的，福利相对的也是还不错。如果说你是中低收入的，在中产阶级左右的朋友们，一家收入在7万块钱以下的，都可以拿到所谓的这个联邦政府跟州政府的很多补助。那如果你高收入的话，那当然就恭喜你，你可能要全部自付。可是呢，如果说你今天年收入不管是40万、50万或者400万、500万，那每个月付一些保险费，我也是大家可以负担得起的。
那今天在我们在美国呢，这个一个标题，美国看病要等多久呢？哎，是不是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 是，其实大家好像觉得美国排队看病要等很久，但是呢，正是因为这样，它是一个非常公平的一个医疗机制哦，你不用担心有人就会不断的帮你走后门插队，因此让你整个等待的时间变长。你什么时候打电话去，什么时候等待，一切都是透明公开的，它都是按照这个制度来走。那真正的急诊室留给真正需要的人，这也是一个美国对一个医疗道德上面大家的一个非常明确清楚的一个规范。那同时呢，美国呢刚刚有提到我们的第二点是谈到医疗资源非常的丰富，那其实Kenny 应该在保险这么多年都很熟，美国的医疗体系就是全世界几乎是最好的，像是在我们南加的 UCLA 的 Medical Center 就是可以说是世界上技术最先进的一个医院之一，包括它的一些癌症研究还有它的医学的一个设备，美国几乎都是最先来开始使用的。还有呢，就是新冠肺炎的检测，美国在2020年去年的时候可以在12天之内就更新6代的一个病毒的检测试剂。大家因为有时候我们在台湾，亲朋好友在台湾都知道台湾病毒的这个检测速度非常的慢，但是而且很贵，要付钱。在美国你要做检测，你可以天天去做检测，费用零，免费，而且5分钟就可以知道结果。是的，是的 ，OK。然后再来呢，就是我们讲说，美国像我们现在举个例子，我们洛杉矶有个 UCLA Medical Center， 它盖这个最新的这 center 的时候，耗资8亿美元，然后它的这个可以抗，就加州是个地震带，它可以抗8级的地震。而且为什么讲说这个医院是非常有名、非常先进的？你看上面写的，光是这个医院在这个有记录的时候，就已经有14个。这个洛梅尔奖的得主，所以说呢，美国的医院的设备啊，这个医疗资源啊，或者的研究的这个速度都非常的先进，所以说来美国如果说为了要健康的话，美国真的是一个好地方。而且呢，再来健康保险会不会变成各位财务上面的负担？答案绝对不会。 OK， 第一个，如果说你今天你是有工作的，那公司提供你健康保险，那你要付一部分的保险费，法律上面有明文规定，你的费用公司不能让你负担超过 9.61%。 如果你的收入一个月3000块钱， 9.61 就算 10% 好，绝对不会超过300块钱。 OK， 就是如果你超过那个数字，公司就违法了。再来，如果说你今天是买的个人健康保险，不是参加公司的保险的话，我们现在已经统计了全加州会有70%的老百姓，他的保费会是零保费。那也就在这疫情期间的话，对，那个大家只要你把你的这个屁股挪一挪好了，这样子讲，对，去问一下，然后去办一下你的健康保险的话，不是零 ，OK， 就是这个非常便宜的一个价钱，你可以买到你的健康保险。当然有很多我们的这个今天收看节目的观众说，我的父母亲来这边探亲也好，或移民来也好，过去没有这个10年的报税记录，那他们的健康保险怎么办？告诉你，我们都有解决的办法，可以让你高枕无忧，已经不需要用旅游平安保险了，因为旅游平安保险很多项目是不 cover 的。如果说你今天父母亲要来美国探亲，或者要来美国移民，过去是因为健康保险买不到，很多时候让你们亲属无法团聚，现在这些问题通通可以解决了。所以下面一个大字，只要找华兴，一切没问题。好，那我们讲教育环境，你会比较熟。是教育环境呢，大家都很多人移民来美国是因为孩子的一个教育，事实上没有错，是真的。包括我自己为什么来美国，当年也是来美国来念我的硕士的学位，所以美国是一个很多学子心目中一个朝圣，不管是各种教育，每一个阶段的教育，大家都会觉得是一个目前世界上一个最先进一个最好的一个体制之一。那美国呢，它的高等教育非常的好，那为什么？因为像 US News 呢，他们最新今年刚刚公布的一个排名，事实上每年的排名都大同小异，但是今年给大家看到数据一样，在全世界前10名的一个学校当中，美国一样占了8间。那这个排名每年其实都差不多，那英国大概都是2间，美国8间，所以知道美国是世界的一个高等教育之最，那吸引了很多的人才来到美国。对，跟你开个玩笑好了，
很多人在这边说，哎 ，Kenny 啊，你在台湾哪个学校毕业的？嗯、我常说台大，可是我后面省了几个字叫补习班。OK， 那可以我们再看看，今天在真的是高等教育里面的话，美国这个全世界十所有名的大学里面，竟然在美国就有八所大学。那当然呢，我们今天从台湾过来，或者是从海外过来的游子。OK， 那很多人说嘛，美国的教育是不是很贵啊？这个那个的。事实上面 ，OK， 美国，如果你真的愿意求学，好好念书的话，你是不是告诉大家，美国有很多的奖学金什么东西，给到大家申请？是，其实美国非常非常多奖学金的资源，像是跟 Kenny 分享，我自己的先生他是来美国念博士的，那他当年从台湾来美国念，就是应该说申请到博士之后呢，其实他是在南加大念的，那南加大是提供了他全额的奖学金，全额奖学金的意思就是他不用付学费，然后包括他的生活费。南加大也提供最基本的一个生活费，所以当时呢，在念硕士的时候，我还出去打工，但他念博士不用打工，因为学校帮他给了他一个基本的一个生活费，所以说是可以说美国大学高等教育的资源是非常非常的丰富的。是的，刚才讲了南加大就是 USC， 是 USC 的话有名的贵，可是这个他收的很贵的学费，但如果说你负担得起，那当然你就多付点钱，如果负担不起，他们也很愿意培养人才，刚刚讲过，给你全额的奖学金之外，甚至生活费他们也都帮你负担。所以说各位真的有心，如果说想要出来这个深造的话，美国真的是一个求学的一个好地方。如果说你 不能拿到全额奖学金，还有所谓的 CPT，还有所谓的 OPT， 是不是介绍一下 CPT 是什么东西？像刚刚跟大家提到，我先生不用打工，学校给了他免费零用钱，但我在打工。但事实上，学校也给我很多机会，包括像我的教授，当时我一去学校，那教授知道我之前有工作经验，马上就是帮我办了 CPT， 在学校也是帮他做研究资料，然后接待一些那时候从中国来参访的一些贵宾等等，这就是我的打工。然后当时其实时薪大概是不到20块美金，但是一个小时，对，一个小时，但是对于留学生来说，这个薪水比台湾高很多。是的，对。然后如果说今天是来做基础教育，如果在这边新婚夫妇来这边有这个小孩子的话，那你也的小孩是，你也讲讲说美国的教育。是，后来在美国成家立业之后，我们也有了孩子。那现在我的小孩子也在美国念小学一年级，我的大小孩念一年级。那事实上他现在念书是免费的，学校从来没有跟我要过任何一毛钱，因为美国的公立教育的资源从 K 就是5岁到12年级就是18岁，这一路上来都是免费的，是不用付任何钱的。那同时呢，美国现在也不断在扩大一些儿童的教育福利，甚至还要拨经费提供3岁4岁的小朋友可以用免费念幼儿园。另外呢，对很多的一些想要念社区大学的学生，有些不想念名牌大学，想要进社区大学念一些技职教育的学生呢，现在呢也在考虑拨经费提供他们免费念书的这个机会。对，而且呢，这个现在这个小学生也好，中学生也好，家长都不用担心说，哎，他没有那个准备午餐，是都是有免费的早餐跟午餐，不管你家庭的环境怎么样，这些东西都是准备好的。居住环境是，居住环境呢，就是大家提到美国的房子跟台湾比，其实算起来是便宜很多，因为我很多的朋友呢，现在中年的这个阶段，大家都在台湾，很多人面临这种买房的压力，每一个人都在说台北的房子是真的是买不起，非常的贵。那比起来呢，美国房子是洛杉矶房子，我们也不能说便宜，但是我们必须说，它的买房搭的可负担的程度跟台北比是好很多的。是的，而且呢，台湾的房子几乎都是高楼大厦，对，美国的房子都是一层楼，甚至最高就2层楼。那我们才刚刚在前面的 slide 里面讲说可以接地气，在台湾我们讲的豪宅都是大概活在云里雾里，可是我们在美国的生活都是脚踏实地，包括从住房就让你开始感觉脚踏实地，然后就让你每天 一出门就可以看到绿草，看到绿地，这个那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的。对。另外就是这个流程买房也非常的透明，也非常的安全。然后还有刚刚 Kenny 提到了这个
接地气，这个就是享受更好的一个生活品质。对，当然了，在这边这个如果说出行的话，我们需要车，然后在这边的车的价钱，各位去比较一下，美国的车价很可能是你现在这个在东南亚看到房的这个车子的价钱的一半，甚至于还要更低。对，那就业环境的话，来讲一下。是，现在呢，在美国的 COVID-19 之后呢，有很多的职缺释出，而且美国的就业环境相对亚洲来说是比较平等，而且员工感觉到有被尊重。那现在 Kenny 发现，我们就保险业发现很多劳工局的数据，有1亿美国人现在呢就是不工作，还不工作，所以因此呢，现在这可以说在就业市场上，大家有很多的机会以及优势。对，所以说下面的红字哦。工作机会很多，薪水又高，企业抢人。OK， 所以说在美国，我们现在真的很需要各位的加入。所以说你今天这个心里面有点痒痒的，想要到美国来试试看的话，可以先办一个观光签证来这边考察一下。那我们华兴保险，我在这地方让我来做这个领路人好了，就是在美国你来这边有些什么疑难杂症，让我们看看我们怎么样来帮各位。那当然在这边我们讲说就业。的机会，然后绝对是平等的，而且每一位，不管你的年龄，不管你的性别，不管你的学历，只要你肯做，在美国都一定有机会。所以这真的是鼓励各位过来，对，是。然后在日常文化、是，其实呢，我们提到美国呢非常的自由，而且呢所有一些走后门的一个状况是比较少见。另外呢，大家在亚洲大家习惯比来比去，在这边呢我们好像比较少会有这样，在美国的一个文化里面比较少有这样的感觉。是，那Kenny 我们可以看这个接下来都 对像是自由啊，美国人和人之间大家其实是蛮尊重的。事实上因为美国文化大家其实蛮注重大家的，比如说不管是隐私啊，或是他的法律规范的很严格，不能随便去骚扰别人等等的。另外就是我们提到的走后门，不管念书工作一切按照法律的规定来走，那正常的程序该怎样就怎么样。是的，那要走红包文化在美国大概是行不通的。那也就刚才讲说互相尊重，那如果是像在台湾的高委员以及林先生那种那种案例，在美国几乎你敢犯这样子的错误的话，你一定要付出非常非常非常大的法律代价。对，所以这对在美国的打老婆想都不要想，那个东西把你关到死为止的东西。而且呢，这个在这美国的一般我们老百姓的文化里面也都不允许这种事情发生。就像说我们看到一个 stop sign， 很可能在东南亚别人当成参考，在美国是一定要你去遵守。对，所以说这个在美国的真的只要你愿意脚踏实地的去做事的话，在美国的机会真的是给愿意去做的人。好，那我们再来看这个真的是美国的这个我们在尤其现在在美国的冬天，如果你要想下雪像下雪了以后想去滑雪，哇，这我们从洛杉矶开车到滑雪场可能一个小时一半个小时 就有、OK， 然后如果你想到海边那也是20分钟30分钟，所以上山下海都非常的方便。你想玩什么东西在这地方，这个地大物博，很多东西你都可以玩得到，而且非常的这个 affordable 的这个价钱。是，然后在这边我们也可以知道说，不管是在这边的这个买衣服也好，食物也好，你在东南亚可以吃的东西在这边都一定可以吃得到。 OK， 我今天举一个例子好了，就像说这个我太太很喜欢吃的鲜芋仙，好，那鲜芋仙呢现在在美国非常多的店，我也在这方来自我推销一下好了。为什么刚一开始的时候要感谢侨委会这些单位，当初侨委会办了这样子的营队，让我们回台湾去参观台湾的优质的医疗，台湾的连锁企业。但那个时候我们去参观的鲜芋仙，那也跟那个傅老板认识了以后，那傅老板很想到美国来创业，然后那两三年之后他跟我打个电话说他到美国来，然后他有什么想法，然后问我这边是不是能够提供相当的这些资源 information。 然后结果呢我说没有问题，我把我这边的所有跟他这个相关的行业的客人都集中起来，让他很快的能够认识，然后很快的去参观。两天之后他就跟我讲说 Kenny 非常谢谢，我就决定那个在美国开始播种，然后现在已经在生根。所以说有很多这种的案例，如果说各位也是企业主的话也可以来试试看，如果有需要想要来美国的话可以跟我们来联络，看看我们怎么样把我们这些过去的这个摸的时候过河这种经验
来跟大家分享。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话题，请订阅、留言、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我们下回见。